养兔朋友们，大家好哈！现在已经进入春季了，有很多养兔的朋友会说，这个兔子进入春季以后，好多流鼻涕、打喷嚏的。今天给大家详细的讲一下这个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是什么原因。现在进入春季以后哈，这个天气的话，它忽冷忽热，忽冷忽热的话，最容易造成这个兔子受凉。兔子一旦受凉的话，就会出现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嗽。兔子的话会出现流白色鼻涕或者是那个透明状鼻涕、黄色鼻涕。如果咱们长时间没有去管它的话，后期的话会引起兔子的这个肺上的问题，引起肺炎。给大家详细的讲一下哈，这个引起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都有哪些原因。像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的话，春秋冬季3个季节，比较常见。第一点的话，就是说咱们长途运输过来的兔子，或者从远地方买过来的这种兔，然后长途运输，后期的话到家之后会出现流鼻涕、打喷嚏这种现象。还有咱们这个饲养管理不良，养殖密度过大，就是过分拥挤，包括咱们这个养殖场地哈，那个氨气味特别重，你像兔子的尿液呀或者粪便呐没有清理过，造成那个氨气味特别重，也会引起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。就是咱们养兔场的空气不良，还有这个气候突变，忽冷忽热，特别是现在这个春季，忽冷忽热，最容易引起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了。因为兔子的话，它分为上呼吸道和下呼吸道，上呼吸道和下呼吸道的话都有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。当有以上因素的时候，兔子会出现流鼻涕、打喷嚏，包括引起兔子受凉，都会引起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哈。当咱们养殖场的话，有一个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的话，咱们要及时给它去解决。这解决的话也很简单哈，因为不解决的话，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，流的鼻涕、喷嚏的话打到水里面或料里面，别的兔子吃了之后，别的兔子到时候也会流鼻涕、打喷嚏。包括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污染环境，到时候的话，通过空气，然后别的兔子也会出现这个流鼻涕、打喷嚏，后期的话引发兔子这个肺部上的问题，肺炎。长时间没有去解决的话，后期的话会引起咱们这个兔子的伤亡。咱们一旦发现兔子有这个流鼻涕、打喷嚏的状况哈，咱们就是及时把这个兔子拿出来，然后给兔子去解决。解决方法很简单，咱们养兔子一定要记住哈，兔子呼吸道问题的话也是重中之重，一定要定期给兔子这个解决预防呼吸道问题。咱们养兔子一定要记住一句话，久防易养，防好了兔子是非常非常好养的哈。大家可以点赞收藏一下。